刹车出现刺耳摩擦声响，其实是它在发出警示。刹车片附着油污、金属铁粉，会加速盘面磨损，长久下来容易埋下行车安全隐患。备上这款施凯刹车清洗剂，直接对准刹车盘、刹车片均匀喷洒，能快速溶解各类杂质污垢。专用温和配方，不伤刹车片材质，也不会干扰原有制动效果，烦人的摩擦噪音也没有了。冲洗完毕，刹车盘干净透亮，长久养护刹车制动状态，摩托车、电动车都能安心使用。价格不贵，左下角直接拍。